所以幸福是什么？相信你能从这个视频找到答案。话说西藏有个地方，常年见不到太阳，没有河流，没有树木，人们世代过苦日子。老人们说，幸福的化身是一只鸟，它飞到哪里，哪里就有幸福。村里每年都有人去找幸福鸟，没一个活着回来。雪山脚下有3个长胡子的可怕妖怪。那年有个叫汪家的孩子出发了，刚走到山脚，黑胡子妖怪跳出来，吹了吹胡子，平坦的路变成了乱石滩。汪家脱了鞋，踩上去脚被划破了，走不动了，他就爬完了乱石滩，遇到了黄胡子妖怪，吹吹胡子，路变成了沙漠，没有水也没有吃的，汪家饿得眼冒金星。沙漠走完那天，他趴在地上，这时白胡子妖怪来了，他把男孩的眼珠子吹飞了。瞎了还怎么找？汪家没说话，跪在地上一直爬，指甲磨没了，手指磨出血，他只知道往高处爬。雪山顶上，幸福鸟站在那里，他看见一个孩子浑身是血爬上来，眼睛是2个黑洞。幸福鸟问：孩子，你来找谁？我来找幸福鸟，带我回家吧，我的家乡没有太阳。幸福鸟用翅膀拍了拍它，伤口全好了。汪家睁开眼，看见一只浑身发光的鸟站在面前。幸福鸟驮着它飞回到那个没有太阳的地方。它叫了一声：太阳，升起来。它叫了第2声：河流，流过来。它叫了第3声：树木，长出来。村里人围过来欢呼着，问到孩子，你是怎么找到幸福鸟的？汪家回头笑了笑，没说话。只见肩上的幸福鸟轻声说：幸福不在我身上，在你爬过的那些石头里，在你走过的那条路上，